我喜歡這樣跟着你，隨便你帶我到哪裏。唱呢首歌嘅粵語版係因為我想帶住你四處看風景，遊遍於天下的美景，是你的溫柔來響應令旅程。每幕布景如野花交地平燦爛繁星，彼此看內心的美景，脈搏的旋律都可感應，是你來讓我眼睛可以為愛高興。佢係我嘅最新情人 Donner 唐龍輕音吉他，佢真係好輕㗎，只有一部手提電腦咁重，而且佢上下可以拆解嘅支架亦都非常方便我想走就走，再加上佢咁獨特嘅造型，拎住佢你自然就成為風景。